你不是叶振寒，啊，还好还好，还好是梦。梦里那个帅的惨绝人寰的少年，就是我的男友顾言洛。 干什么呢？你，好，你，嗯，还是这个最合适。早安，公主。他说的没错，我不是叶真寒，而是他的姐姐叶未眠。 三个月前，我的双胞胎妹妹叶枕寒意外陷入昏迷。为了保住她的梦想，我被迫上演偷天换日，凭借精湛演技，成功潜入了金融学院，开启了金融系学霸和服装系学霸的双重人生。只是我没想到，我的伪装生涯遭受了巨大的霸击，也是最美的意外。 如炮灰，我就偏要任性飞，不就是个英语演讲？以我戏精本体，戏精本体也扛不住啊！我严重怀疑，我的伪装之路就要葬送在今天了。志涵，哎，你怎么来这么晚？ 是不是想临阵脱逃？嗯？呃，怎么可能啊！我只是看起来像个青铜，嗯、其实是王者。走吧，我对王者的表现拭目以待。嗯。振寒，我来了，姐姐，嗯，辛苦了，交给你了，我先溜了，加油。 走吧，怎么还换了个发型啊？哎，为什么不用我给你准备的演讲考演讲？我一时紧张，忘词，临场发挥那你之前你说不会，是想让我陪你备战？ 走吧，兑现你的承诺。承诺？你不是说我帮你写稿，你烤饼干打谢我？怎么，想赖账？嗯。怎么突然想到来超市啊？嗯，我想买一些做饼干用的材料，可以吗？ 什么时候这么客气了？走吧。 帮忙的吗？你还有什么要买的吗？哦，我想去买一块咖喱。等我一下，我们这边有促销活动，这个酱油现在买一送一，特别划算。这个没有这个划算。嗯、啊，我还想买一包薯片。你等我一下。您看一下这个，它销量特别好。好 小韩，哎，你怎么了？嗯，差不多了吧？嗯，可是我还想再买一点。你再买的话，等会儿我可扛不回去了。 手怎么那么冰、啊？我有点冷。好，那快回去吧。完了完了。完了 一出超市就真没机会了。陈涵，哎，来了。你怎么这么慢、啊？ 啊，我还想买点东西。等一下，你看你，刚才又冷，现在又出汗，你到底是冷还是热？嗯、呃，与男神同行，当然是紧张的发冷，兴奋的冒汗了。 I love you.

怎么样？惊喜吗？喜欢吗？有没有一点点心跳加速？还有一点点上头？今天是我们恋爱七十二天的纪念日、嗯，我有一个很重要的秘密要告诉你。这个小开是什么东西、啊？<laughs> 这是我给你的小爱心啊。 哎，等一下嘛，我真的有很重要的事情要你站好，认真听我说。嗯。其实，其实我……韩豆豆，开灯。 哟、哎，儿子，你可以啊！哎呀，就你这个榆木脑袋，也会制造浪漫了呀！哎呦，都是他做的。妈，你怎么来了？我不来，我怎么知道你们两个咋展神速啊？伯 <laughs> 伯母，其实我不常来的，我都是住宿舍。哦，我明白明白，偶尔来是吧？偶尔来。 出来吧！我的惊喜和你的惊喜，哪个更惊喜？ 姓名：叶叶未眠。身份：艺术学院服装设计系大三学生。作案动机：几个月前，我妹妹叶枕涵意外昏迷，为了保住她的交换生名额，我就混到金融学院上课。但我真没想到会遇见你，所以说是我的错了？不是，你是意外。 我本来打算等枕寒醒了就离开的、嗯。你是说，你想悄无声息的离开？那我呢？一直在找机会向你坦白。坦白？我们在一起这么久，你有无数个机会可以坦白，却让我连我女朋友是谁都不知道。我就这么不值得你信任吗？ 这么久，我到底算什么？你的手，我知道。我现在不管说什么，你都不会信我了。但是，意外遇见你，和你在一起，真是我没想到的。如果。

走了。今天是我们恋爱七十二天的纪念日,日，我有一个很重要的秘密要告诉你。订婚有点太突然了哈，我跟严洛。

自信果敢、博学多才、口是心非的小傲娇，甚至喜欢你的冰冷、自大、傲慢。要。 坐下。都畏罪潜逃了，还回来干什么、嗯？你要是不想看到我，我包扎完就走。 你很生气，换成是我，我可能更气，所以，我才一直不敢跟你开口。遇见你，是意外，也是幸运。虽然说，我的名字、身份，都是假的，但是我对你的心意是真的。就是因为，太珍惜。 害怕失去，所以我才不敢跟你开口、啊。你的错误，不是一开始的欺骗，而是后来的隐瞒。你对我，缺少最基本的信任感。这是情侣当中最忌讳的，也是最重要的。对不起。隐瞒了我这么久。 我连我女朋友的名字都是刚刚知道，这像话吗？我有罪。还有，犯了错就想分手，不负责任。罪加一条。对不起，我错了，我以后再也不敢随便提分手了。你刚才说不分手。 意思是原谅我了？怎么可能？看你表现。这个，这个是我给你特别定制的道歉礼，虽然有点单薄，但是是独一无二的。你愿意接受吗？ 喜欢的少年是你。嗯嗯、我的男神，我是心肠好的饼干，成功有美味。要不要尝一下？嗯、饼干呢也是有灵魂的，像这盘、个、叫做对对，布布，奇奇。 这一排叫做晴晴、圆圆、亮亮、嗯。那是第三排的、嗯。第三排，要不就叫圆圆、亮亮、妮、嗯、妮。嗯、我看，叫想想、的的美美。这么辣的，还想求原谅？哎呀，这不重要。 我的巧克力呢？甜度爆表，你要不要尝一下？<laughs> 真的不甜不要钱。雨 <laughs> 我来了。<laughs> 眼前都是好风景，我却只想快点告诉你，这颗心最近总不太平，尤其是见到。